朋友你好，欢迎来到为你读诗，我是肖战。又是一年盛夏，偏偏北京的雨季姗姗来迟，炙热的阳光下，扑面而来的微风里都夹着热浪。你住的城市是否也笼罩在热气中，还是正好在下雨？今晚我想和你分享一首智利诗人维森特·维多夫罗的作品《雨》，愿你无论身在何处，都能在诗中感受到夏日的清凉。暴雨之下，一片暗淡，房子泊在空泛的海面，在那水柱之中，一个小巢孤苦伶仃，我躲藏其中。也许我是破碎的星辰，或是一只萤火虫，以悠扬的歌声，它似一束光亮，开拓着黑暗的荒漠，只因为我胸间怀着一盏长明灯。雪白的云雀为我退避三舍。